最近呢天气还是比较热啊，很多的花友花坛里面的植物基本上都给压死了。说老花姨，你给我推荐一个往花坛里面放的植物吧。你给大家推荐一个吧，就这种草花呗，一年生两年生的，基本上今年种了明年扔的，叫澳洲狐尾草，也就我手里面拿的这个呢。大家可以看到它开花的话呢就像这样子咯，像个那种有点像松果的一个样子。如果说你也喜欢这个的话呢，就可以去考虑入手养一盆这个。它呢是喜欢光照的，它不怕热，很耐旱啊，就是大家尽量的给足光照，天热点它又不怕，稍微旱着点问题不大，只要你别给它旱过头，旱死了就行，好吧。再有一个点呢就浇水了，由于它比较耐旱，所以说大家呢浇水就别哈哈哈一个劲的浇，换盆可以换。像这种根系没有长满的时候，大家就不要换盆，等根系长满了再说，好吧。用土的话要求不高，就腐殖土啊，或者是老花一的通用配方土、泥炭土都可以。最低气温呢，也就是要保持在5度以上，它过不了冬，基本上就一年生两年生嘛。我跟你说的这个意思就是今年种了明年扔了啊，用肥料选通用型的就行了。如果说你现在比较渴望来那么一小盆的话，可以考虑，价格也便宜也不贵。好了，觉得不错的记得点个赞，一个关于澳洲狐尾草的一个给大家分享了一下。所以你不要听别人跟你说这一棵能活几百年，那蒙你的。不过呢它会结这个种子啊，有待于实践一下，看能不能播出种子来。好了，我老花一，养花就在一，拜拜。嗨，嘿嘿嘿嘿。